今天买了点好东西，犒劳好我们老公公。因为他这两天牙齿痛，然后刚刚去了牙诊，然后平时看尿渣些又辛苦，巧好牙齿痛了，我们就等亲来点，他今天就不放，还叫这个东西吃了好。我问你个问题啊。我们的老公公也是我还儿房呀。滚。咦，瑶瑶，咦，豆豆你乖呀、啊哎？你在吃饱饭啊？那是乖。乖哈。乖。爸爸，你的牙齿还痛不？牙齿痛点儿了。等下我弄这个鱼给吃，你还叫得的。要得。好，瑶瑶乖。没有，爸爸不要了没？爸爸不要，你吃，你吃。吃，要要的。你把鱼倒出来了。没有。没有，活蹦乱跳的。啥子倒一半？对了，留一半给我们家老大。那个放冰箱菜，我开始扎针了。好。这个冰箱东西。要么这冰柜的东西多了，还拿下来先吃。你先吃噻。来，喂呀。哎呀，我不想带。咋不带了？老表送给你的。啊，几个字哦？哎呀，我带，这回你带了，我字我带，我重新买。今天感觉我在说脏话了，哥。没有没有，你关嘛关嘛。我感觉老表走的还不习惯。肯定不习惯。咋我手着了？我被他的塞夹着了。注意着点。我尿了。哎呀。这个鱼长得好怪哦，又臭。那贵，那是。哎呀，你贵一次过几回？那打好卡的。50块钱哟。你也不去啊？你来问我。好像15是的。就是50，下次还有贵的，80，吃不起2块。吃了又不行。抹下盐吧，抹下味。要是按摩的。要不要躺到我也按下？那绷点儿僵劲。他肚皮太小了，是吧？吃点大肠试试，再吃点海椒试试，把这个泡一。啊，差不多了。你还懂噻？开玩笑，把我占了。嗯、这是一头头子白色好吗？要得，好也吃了，也是吃的。嗯，真吃到哪我了？要得了，吃一个。好，把鱼的汁水倒进去，把它蒸出来，蒸一下。少给点钱费，小钱。我要是得到老师真传了，天天跟老师睡的。还就是杀的，面上再淋点猪油就 OK 了。好，再炒个菜就吃了。切锅。吃完了，我帮你捏鱼吃，看今天蒸的咋样。要得。今天熊爷把我虾子撕烂的，我发。帮你捏吃噻。要得。熊儿就最后吃。我虾子去了，我还不能吃。你看肉吃，没得海椒的。那边一个辣。没有盐。那个红海椒是擦颜色的，点儿都不辣。嗯。你个子捏它还大坨吗？关键是我虾子去了，还能有滴点儿痛，我小苗不是要你。他不能跟他要，那悠悠还要他一袋呀，还担心你底下汤都没吃。那那么多，那吃的那都要那么些吧。大家来吃鱼耶！二天你就乖乖的哈，妈妈忙的时候你就哪个都带得去哈，不要专门家妈妈。看到了。来来看。看到了，看到了，我悠悠凶啊，不乖啊，悠悠。这个千万别不夸呀，越夸他越吃得凶。快点，又要吃了。你看，又要吃了，去夸得有点。